清北我遐搁一个囝仔孙要出世啊！啊，叫阮新妇啦！叫阮新妇，佫佫生啊！是啊，你都不错。哎，没啦！啊，所以七八月搁一个囝仔孙要出世啊！七八月遐要生啦！哎，有啦！啊，姐姐你冒啦！爸爸，我们海龟吃水母。爸爸，为什么海龟吃水母？因为水母很好吃啊。